完了完了，特斯拉又开始涨价了，错过这波降价羊毛的你还准备继续等吗？自1月6号特斯拉价格大跳水之后，今天一早 Model Y 就迎来了首次涨价，虽然涨幅不高，但去年一周三连涨的情况又会不会重新上演呢？要知道，按照特斯拉的定价逻辑，在电池原材料价格一路走低的情况下，应该继续降价才对。那为什么特斯拉反倒还涨了2000块钱呢？并且涨价的地区还不仅仅只有咱们国内。2月4号，北美地区的特斯拉官网率先上调了 Model Y 的售价，同样也是2000块，只不过他们享受的是美元，折合人民币要1万多了。由此看来，如果你想要抄底特斯拉，那应该是不可能了，因为从长远来看，马斯克只想把车卖得越来越便宜。那这次的小幅涨价究竟又是什么意思呢？也许你还不知道啊，一直让特斯拉引以为傲的就是它 30% 左右的单车毛利率，而经历了1月6号的降价以后，小姨猜测它目前的单车毛利率也就还剩 10% 几。但这次降价不仅激发了大量的订单，还让特斯拉去年连续暴跌的股票开始扶摇而上。那如果你是马斯克，你会不会在这时考虑涨价售价呢？比起去年3月份的一周三连涨，这次涨价特斯拉只是调整了标续特斯拉的售价。那如果你看到其他车型的交付周期也有了变化，那下一波涨价可能也就离你不远了。最后26万的 Model Y， 你认为谁的性价比能跟它拼一拼呢？评论区聊聊吧，关注小一，下期聊聊特斯拉的第三代平台。